在的什么钻石啊，然后什么很华丽的衣服都没有，在以前都是用我们的植物跟我们在当地的食材来去做服装上的配饰。狩猎的话，当然是身上都会有什么山猪牙，人家只要看到你身上佩戴什么东西，他就知道你这个猎人是在哪一个阶级。我在以前我们在山上狩猎的时候，我们都是跟着我们的父亲会教你。那其实我们最基本的就是先以开始从比如说飞鼠啊、三枪啊，对，都是这种大型的，比较没有说小型的东西。对，小兔子是不是？就没有，对对对，我们都是猎猪、山猪，不然就是猎我们的那个叫什么三枪。以前在山对山头会有一个界限，会有一个范围，那你只要跨界了，你就当地族人是可以直接出草。像以前在赛德克泰雅族，他们出草猎人头是把人头带回去，不是整个东西带回去。在把人头带回去的时候，就会得到部落族人的同意，然后长老的同意，你才可以纹上这个纹面。纹面，男生的纹面的意义是这样来的，证明你是个英雄。所谓的排湾族、乌台族，他们也是猎人头，但是他们会放在他们的传统石板住屋的上面，或是放在外面，所以人家远远一看，这一家不能惹，这样子，对，来宣誓就对了嘛，来宣誓你这一个家族的强悍度。在泰雅族来说，女性要得取这个纹面是非常不容易的。你要会织布，你要会耕种，你要会踩住马，你得取了我们的部落的妇女的同意，你才可以让祭司在你的脸上纹面。那你注意看，脸上我们都会有菱形的纹面，那菱形代表是主人的眼睛，也就等于是这个纹面是你跟主人相约的一个约定。在以前来说，你一定要纹面才能越过彩虹桥。那现在所谓的越过彩虹桥，就是你才可以跟我们的祖先来相见。那其实脸上纹面之后，其实你不可以犯下很大的错，这就是我们嘎嘎所谓嘎嘎的约定，就是祖先跟我们的宣誓，然后跟我们宣言这样。啊，灰沙灰沙灰沙灰灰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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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做传统的部分，那我们去了山上做一些填调，其实蛮困难的，因为文化的消失非常非常的快，文化要去再去山上找更老的老人家才问得到这些东西，那甚至有的部落已经没有了，那有的部落的歌词歌艺全部都已经模糊掉了，消失掉了，那我们已经把所有大群范围，就是泰雅族赛考利克群的大群范围，做了非常非常难的填调。我们除了到环山，环山、离山，那又甚至到了南澳的宜兰南澳村那一边去做个深山的填调。困难的地方就是我们在询问的当中，老人家有听过，但是词没有了，那曲调不一样了，那最原始的曲调也找不到。像你们在填调的时候碰到的耆老最高龄是几岁？最高龄九十几，对，九十几岁，对。那你们就是用族语在沟通？我们会请部落的人帮我们用族语翻，对，因为其实老人家他或许听得懂国语，但是他不会讲，那有的是他只听得懂族语。现在我们要教给大家呢，我们泰雅族群的问候语。泰雅族群的问候语是这么念的 ：Logaso。Logaso。那接着下来呢，各位朋友，如果你要跟泰雅族人呢说道谢以及说再见的话，我们可以用摩怀鼠来感谢大家。摩怀鼠。摩怀鼠。那这两个语言呢，就相信大家到泰雅族的部落呢，可以跟泰雅族的族人呢更拉近距离。